们是6班同学。我们今天来到的是张妈妈流浪动物之家 Part 2。继上次我们4月的时候在建国假日花市当了1天的送养志工之后，我们今天来张妈妈真正的狗园。放下。OK， 刚刚我们经过了崎岖的山路。对，一日志工，终身志工。哦，这个是我有点害怕了。我也是。我们在这车上已经感受到100万只狗在对你鬼叫了，我有点害怕。我非常紧张哎，你紧张吗？现在好一点，它好像门神。我们是志工，3个。他说要换装哎，青蛙装是那个吗？我们现在有那个任君挑选青蛙装的部分。要再见。完全不知道怎么穿的，其实就把它套进去就好了，整个一体成型啊。干嘛？哦，是这样吗？对。需要 help 你吗？我是不是要脱鞋？不用吧。进不进去？哦，真的吗？真的。本天来这边体验的是那个大地宠物游戏，第一关要先想办法穿进去。尴尬了吧？我们回家吧，光穿这个就累了。如果去问他们说要脱鞋子吗？会不会很白痴？不要啦，那直接脱吧。好，我这个人就是可以直接流泪那种。哦，这个要脱吗？真的。你小心啦！你差点直接跌到他的那个饭桶里面。我们现在要进去。我们穿好了。你是张妈妈吗？妹妹，哦，真的哦。所以都不怕哈，要带器材要小心，他们一定会搭哦，就会搭你，所以要带器材要小心。好，好，可以。那你们Hello。小心你们。如果有点怕，可以选择进去不进去。基本上来讲，我们的狗绝对不会咬人，绝对。它要搭你，你不要怕，你只要有随时准备被搭的状况。他们就是很亲人，就是很热情，他们其实就只是想搭你，不会想要咬你，所以你不用怕它。好，如果说你看中了哪一只，但是它如果没有要过来，你就不要勉摸强它。对。下去，动作快。好。各种搭讪的感觉哦。OK， 好。好多只狗狗哦，天哪！我真的很紧张哎，但是我渐渐的比较习惯了。对。我们待会的工作就是他给我们垃圾袋，然后我们等一下把看到台面上的布全部抓了，就丢到垃圾袋里面。好 ，OK 吗？我们现在开始收毯子，下去。好了，下去。踩到了啦！好。我有点怕你哦。我前面那边有2块还不敢收，因为他们刚刚站在那边。现在帮他们整理家里。我现在已经把这个区域的棉被都已经装好了，然后现在要去那。我现在觉得我的脚底下有大便，真的觉得有物体。现在走在这个路上，有一种随时都有人跟你勾肩搭背的感觉，其实蛮温暖的啦。我们刚刚收集了3袋棉被，其实那些棉被上面啊都有他们的尿尿跟大便，没错。所以这边充斥了染发店的味道，真的哎，阿对不对？阿莫尼亚，觉得是染发对，店，染发店味道，所以你会喜欢染头发的人也很适合来这里。谁喜欢染头？这是我们刚刚打
打包好的垃圾。一集在跟啊！哇，至少摄影团队。来下课。2分钟的恋爱，虽然有一点点累。下课。哎，走说我们就可以，可是这条路实在太漫长。不过我想说，如果没事就来帮一下忙。你说一下。对，他给我们的任务都算是短暂的，蛮激动。我来之前呢，有先跟小编联络，小编是说，像我们这样的志工啊，建议就是1点到5点的时候来帮忙，你要待多久都是你自己可以决定的。有志工会来帮忙，他们都已经很感恩，对，不然他们可能真的都做不非常多。单打扫这件事情，对啊，昏倒。总之，我觉得我突破了一个大心房。没错，瑞妮实在是很厉害。觉得刚刚已经习惯，好像随时都会有人这样趴在你身上。对，很需要有男生趴在自己身上。不是啦。是我们的任务 Part 2。我好像已经不怕他们了。我会带领着大家跟我一起突破害怕狗狗的心房。感动得死。Hello。你好。好摸摸。好摸摸。想要摸摸就很开心。来啦。哎，真的耶。好摸摸。哎，他在那个啊，进行一些something啊。真的吗？对。我有点害怕，他现在我感受到他的震动，怎么办？他喜欢你耶！他喜欢你就这样子。太好笑了！不行，好可爱。我跟你说，我的大腿现在有一点就是湿湿的感觉，没有，就是有一点这个大便已经要变化石了。他认真要把你扑倒。这个是露天的别墅区，这边是那个无边际泳池。无边际泳池。他可以去野柳海洋公园表演。来这里哦，偶尔来像觉得是还不错。对啊。我们今天的工作要到一个段落了，打完收工了，我们要回去喽。拜拜。哎，今天真的是一个蛮大的挑战哎，累到爆哎。我们大概从1点半开始有做事，到4点，2个半小时。对，我们3个人就累成这样，比我上班还累。天啊，那像在这边工作的人到底多辛苦啊！有机会真的可以，每个人只要做一点点的力，就可以改变很多。人生就是这样，我们慢慢的去多做一点体验，就可以发现自己的力量可以为这个社会改变点什么。对，分享给大家。希望大家如果跟我们有一样的信念或是想法的，可以加入我们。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可以捐款，你可以捐棉被，可以捐物资，可以捐饲料，可以捐漂白水。可以捐水管，今天都知道需要什么。对，那我们的影片就到这边喽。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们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